借着这山顶美景，给大家背上一小段千古奇文《寒窑赋》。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。蜈蚣百足，行不及蛇；雄鸡两翼，飞不过鸦。马有千里之程，无骑不能自往；人有冲天之志，非运不能自通。盖为人生在世，富贵不能淫，贫贱不能移。文章盖世，孔子阿谀陈邦，武略超群，太公钓鱼未遂。颜渊命短，孰非凶恶之徒？道之年长，岂是善良之辈？尧帝名盛，却生不孝之儿；瞽叟用完，反生大孝之子啊！张良原是不义，萧何称为县吏，晏子身无五尺，封作齐国宰相。孔明卧居草庐，能作蜀汉军师。楚霸虽雄，败于乌江自刎；汉王虽弱，竟有万里江山。李广有狮虎之威，到老无风；冯唐有成语之才，一生不遇。韩信未遇之时，无一日三餐；及至欲行，腰悬3尺余阴。一旦失衰，死于阴人之手。有先贫而后富，有老壮而少衰。满腹文章，白发竟然不中；才疏学浅，少年及第登科。此乃时也，运也，命也。嗟乎！人生在世，富贵不可尽用，贫贱不可自欺。体有天地循环，周而复始焉。